欢迎来到蓝色的铃木大提琴教学。今天我们要来讲解第三册的 Tonalization。在第三册的一开始，一样有一段文字在提醒我们有关于第三册的练习重点。这里有四个重点。第一个，每天都要让学生聆听他们所学习的乐曲录音，多听可以帮助他们学习更快。第二个 ，tonalization， 也就是美音法，是每堂课以及每天练习当中很重要的一部分。第三，让学生练习准确的二三四把位。第四个，在第三册必须从头到尾都注意每一个乐句。在接下来的 tonalization 当中提到，每堂课都要用这个美音法的练习来开始。为了改善与磨练音准，必须时时刻刻强调音准的重要性。另外，在课堂上的每一个 tonalization 练习都可以选择用两种功法来练习，可以用下功或是上功来开始练习。因此，像下面这一段乐谱，我们看到这个红色框框标示的下功跟上功，就代表你可以选择先用下功或是先用上功来开始练习。接着我们来看第一段练习。第一段练习的第一行是 C 大调的指法，第二行则是 C 小调的指法，而每行各有上下两种指法。我们要先练习上面的指法，音准听熟之后再练习下面的指法。现在就让我们来练习第一段练习当中的第一行指法，其中我们先使用上面的指法。在练习准确的第二把位之后，我们来练习第二种指法，也就是下方的指法。接下来是第一段练习的第二行指法，一样我们先练习上方的指法，要记得这里使用的是降咪和降拉的指法。接下来是使用下方指法。接下来我们来练习第二段练习，第二段练习都是爬音练习，其中第一行是 C 大调的爬音练习，第二行是 C 小调的爬音练习。要注意这两行当中还原咪和降咪的指法差异，下行的时候也要注意这些指法的差异。现在先让我们练习第二段的第一行。接下来是第二段的第二行。接下来有关泛音的练习，我会将完整的示范影片片段放在方格子的铃木大提琴的教学专题里面，欢迎您付费订阅，可以阅读我们的完整教学笔记以及完整的示范教学影片哦。以上就是关于 tonalization 的练习方法，如果这影片有帮助到您，欢迎您订阅分享按赞，谢谢您的收看。